罐，另一只手握住散火棒，点燃后深入罐内旋转一圈，马上抽出，迅速将罐子扣在阴拔穴位上。散罐法是指用散火法将罐子吸附在阴拔部位后立即拔下，再用散火法将罐子吸附，如此反复操作多次，至皮肤潮红时为止。流罐法又称坐罐法，指罐吸收部位后留置一段时间，通常流罐10到15分钟。在采用一般拔罐的情况下，起罐时需一手抓住瓶具向一侧圈斜，用另一手拇指轻轻按住瓶口侧的皮肤，使罐子和皮肤之间形成一个空隙，而达到目的。先选用润肤油或药酒抹于皮肤上，石膏、凡士林、风油精、红花油等等。待罐具吸定后，手扶罐底，后罐口着力前罐口略提起，慢慢移动，如此上下左右来回推拉数次，直至皮肤潮红或出现淤血为止。针罐法也称流针拔罐法，是指在拔罐前，在选定的穴位或部位用一针针刺，待达到一定刺激量后，将针留在原处。再以针刺部位为中心，拔上火罐，将针罩住，留置10到15分钟后，起罐再起针。在抽气罐内装入1/2至2/3的药液，药液根据不同疾病所需的药物配制而成，然后将药罐迅速吸附在阴拔的穴位上，流罐15至20分钟。用散火法将罐扣于大椎穴、双侧风门穴、双侧曲池穴、流罐15分钟。起罐。再配合走罐疗法，将润肤油抹入脊柱两侧，
散火管定冠，在脊柱两侧来回走动6到8遍。用散火法取穴膻中，留灌15分钟，然后起灌。取大椎双侧肺腧穴，留灌15分钟，然后起灌。配合走灌法，将肉腹油抹入脊柱两侧。用散火法将火罐定入脊柱两侧，每侧来回走动6到8遍。用散火法取穴大椎双侧肺腧穴，双侧肩颈穴，双侧三阴交，留灌15分钟，然后起灌。再取穴中脘、关元、气海，留灌15分钟。配合走灌法，将肉腹油抹入脊柱两侧。用散火法将火罐定入脊柱两侧，来回走动6到8遍。用定灌法把命名腰阳关留灌15分钟。取穴中脘，双侧足三里，留灌15分钟。
起灌。配合走灌疗法，将润肤油每人击注2旁。用散火管将火罐定于击柱2旁，来回上下走动6到8遍。取双侧、胃腧、脾腧、肝腧、油灌15分钟。然后起灌。用散火法取双侧大肠腧。双侧支沟穴，油灌15分钟，然后起灌。再取双侧天枢穴，双侧足三里。